大家好，这节课我来介绍一下在双喇叭里边制作环绕音效的方法。以前在讲这个音频效果器的时候，也曾经提到过这个环绕声。例如这个地方有一个效果器叫做 Surround， 它可以让声音在左右两个喇叭之间来回的环绕。但是这种环绕它是一个简单的立体声效果。今天这节课我讲的这个环绕音效，它指的是通过多个喇叭来共同营造一个具有高度空间感的声音效果。首先我来介绍一下，要想制作环绕音效，在硬件上有哪些基本的要求。第一个要求是，你的电脑必须配有一套能够播放某种格式的环绕声的这个音响设备，作为监听的设备。因为我们在编辑环绕声的这个工程文件的时候，需要经常不断的试听这个声音效果，所以你就必须有这样的一套这个设备作为监听的设备。不同格式的这个环绕声，它的播放的这个设备是有区别的。现在这个图片里边展示出来的这一套音响设备，它能够播放 5.1 格式的环绕声。播放 5.1 格式的环绕声，它总共需要6个喇叭。正前方这个喇叭叫做中置喇叭，它摆放在人的正前方。这个喇叭叫做左前置喇叭，摆放在人的左前方。这个喇叭叫做右前置喇叭，摆放在人的右前方。这个喇叭叫做左环绕喇叭，它摆放在人的左后方。这个喇叭叫做右环绕喇叭，它摆放在人的右后方。还有一个喇叭就是超低音声道喇叭，就是我们通常讲的低音炮，就是这个，它摆放在人的前方某个位置上，没有一个固定的位置。通过这6个喇叭就能够播放这个 5.1 格式的环绕声。好，这就是这个第一个基本的要求。第二个要求就是你的电脑必须有能够支持多通道输出的这个声卡。现在这个图片里边展示出来的是我的电脑正在使用的这个主板，在这个主板的后面呢，有那么6个插孔啊。我的这个声卡呢是集成声卡，是这个主板自己携带的这个声卡，它支持8通道输出啊，它支持8通道输出。你要播放这个立体声的这个文件，那么就必须有这个多通道的这个输出。比如说你要播放这个 5.1 格式的环绕声，它总共有6个喇叭，也就是说它有6条这个信号，那么它的这个声卡最少就必须有6条以上的通道输出。如果你的这个声卡它的输出通道只有6条以下的通道，那么很遗憾，它不能够播放这个 5.1 格式的环绕声啊，就这个意思啊。所以一定要注意啊，你的声卡必须具有多通道输出，而且这个通道的条数还必须等于或者是超过这个环绕声所需要的这么多的这个通道。好，在我的这个电脑的这个声卡上，这个地方有6个插孔，这个插孔呢是用来插这个话筒的啊，话筒输入。这个插孔呢是用来插这个线路输入，比如说我弹那个电吉他，把那个电吉他的那个信号线插到这个地方来，就可以把弹电吉他的那个声音把它录制到这个音频轨上去啊，这就是线路输入。另外还有4个插孔，1、2、3、4，这4个插孔呢都是这个声音的输出啊，每个插孔上有2个声音信号的输出，所以加起来就是8声道输出。如果你还不懂的话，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插头啊，这就是那个声卡上用的那个插头啊，每个插头上有3条线，这一条线呢是公共线，任何电器相互连接的时候都有一条这个公共线，公共线呢是连接在一起的啊。然后呢，这2条线呢就是信号线。当我们把这样的插头插到这个插孔里边去了以后，就把这个插孔里边的2条声道里边的声音信号把它导出来了啊。当我在播放这个 5.1 格式的环绕声的时候呢，总共只需要这个6条声道就可以了啊。那么这个插孔呢，它播放的是左前置和右前置声道里边的声音。这个插孔呢，它播放的是这个左环绕声道和右环绕的声道的声音。这个插孔呢，它播放的是这个中央声道和超低音声道的这个声音。那么这个插孔呢，暂时呢不能播放出声音啊。好，这是这个
我的这个声卡的这个基本情况啊，你的那个声卡是什么样子的呢？你自己去研究一下啊。那么怎样来连接呢？这个连接的方法很简单，在这个低音炮的里边啊，在这个低音炮里边呢，它有一块这个电路板，可以把这个声音信号把它放大啊。那么在这个低音炮的后面那个面板上，它有3个这样的插头啊，有3个这样的插头。你可以把这3个插头分别和这3个插孔一一对应起来，把它连接好。连接好了以后，那么在播放的时候，这里边输出的这6条通道里边的声音就被输出到这个低音炮的里边的那个电路板里边，把它放大。放大了以后，其中那个超低音声道里边的声音就直接被里边的这个连接线连接到这个低音炮里边的那个喇叭里边去。播放出来了。所以在这个低音炮后面的那个面板上还应该有那么5个输出的接口，然后呢，你用这个连接线，用这个音响线把那5个接口分别和这5个喇叭连接在一起就可以了啊。这样的话呢，你用这个电脑来播放这个5.1格式的这个环绕声，就可以在这个喇叭里边播放出来。这是在这个监听设备里边。如果你是把这个环绕声的这个作品做完了以后，把它刻成了这个光盘，在这个 DVD 里面播放，那么怎样才能够得到这个效果呢？它的方法呢是这样的啊。首先你要在那个 DVD 的那个后面的那个面板上找到一个 output， 这个地方是 input 啊，我这个地方是做这个演示啊，有一个 output， 有一个这个AU 这样的这个字母就是音频啊 ，output 就是输出。然后呢，你在这个面板上找到这个输出，这个 R 就是 right， 就是右声道的意思， L 就是 left， 就是左声道的意思啊。这个 F 呢就是左前置右前置的意思，这个是右前置，这是左前置的这个音响。那么这个 S 呢就是 surround， 是环绕，这是右环绕，这是左环绕。这个CEN 就是 center， 就是中央声道，就是中置音响的那个信号。那么这个就是超低音声道啊。在那个 DVD 的后面那个面板上找到这些输出的接口，然后呢用这个连接线把它连接到那个功放机的那个 input AU 这样的地方去，一定要注意一一对应起来。一般来讲，这个颜色呢都是相同的啊。把它连接起来以后，然后在那个功放机的 output 那个地方找到相应的这样的接口，然后就用这个音响线把相应的那个接口呢连接到这个喇叭里边去就可以了。像这个呢是这个左前置右前置，像这个呢比较高的这个喇叭一般都是这个左环绕右环绕的喇叭，这个呢是中央喇叭，这个呢是这个低音炮啊，这是低音炮。好，那么这样连接好了以后，用 DVD 来播放这个环绕声的时候呢，就能够在这个设备里边播放出来。好，这是这个硬件设备的一些基本情况。那么还有最后一个问题，就是要设置好这个操作系统，要设置好这个操作系统的这个输出设备。在这个开始这个地方点一下，然后点这个设置，找到这个控制面板，打开控制面板以后呢，找到这个声音和音频设备，然后把它打开。在这个声音和音频设备的属性这个窗口中，你要找到这里有很多选项啊，找到这个音量，然后呢找到这个扬声器设置啊，这是用来设置这个喇叭的啊。点这个高级，那么这个地方有一个扬声器设置，在一般情况下呢，我们是用这个耳机来听的话呢，那么就选择这个啊。如果你要播放这个环绕声格式的话呢，那么就选择某一个环绕声就可以了。如果你在这个地方选择立体声耳机，那么很遗憾，在这个声卡里边呢，就只有这一个插孔能够播放出声音，其他几个插口呢都没有任何这个声音信号，就不能够播放这个5.1格式的环绕声。所以在这个地方你必须设定好这个参数啊，把这个地方呢选择某一种格式的环绕声。因为我的这个声卡呢，它支持8声道输出，所以它还可以选择这个 7.1 格式的环绕声啊，7.1加起来就是8个喇叭啊，8声道。好，在这个地方选择某一种格式的环绕声，然后呢按确定啊，这样的话呢相应的那几个插孔呢，它就能够播放出声音出来
啊。如果你在这个地方选择这个 7.1 声道的话呢，那么这个插孔呢它也能够播放出声音出来。好，这就是这个操作系统的这个声音输出设备的这个选择。那么把这些基本的情况做好了以后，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用这个 Sonar 软件来制作这个环绕音效了。那么这节课呢就讲到这里。